弹性极佳，超好。然后上面是很可爱的那个小硬图跟配色，然后它是有点类酒红色，非常的亮眼。左右两边你可以自己抽，要放要绑多高多紧随便你啊，你开心就好了。然后从侧面看起来，我觉得腰部的线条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棒的。底色的部分它中间这边是有点花灰的设计，所以呢你们穿着上我觉得看起来层次感也蛮好的。前方这边是做胶印的设计，不会担心掉下来，也不会粘在一起。它侧边的话它有附两个抽须抽绳的绑带，你们可以想要小露性感就把它往上绑，就可以露你们的侧腰小蛮腰，可以自己调整。对，那如果你是比较害羞的女生，其实你就可以把它拉长，然后把衣服这样扎进去，它就变成简约的上衣。